大家好，大人 TV， 今天是这一台的彩蛋哈，因为我跟爸爸说我要拍彩蛋，我爸说要拍彩蛋，结果他就直接切掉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又变成一小集来拍彩蛋。这个彩蛋呢，我们要试试看，如果我们放一颗蛋在这里还有这里，会发生什么事？哦，他就把它隔起来了，这样子他就无敌嘞！这样子他就不会靠到它了。如果观众们想要这样的话，好啦，那这部彩蛋就完成了。如果点到彩蛋的话，其实我只是在做一个短小的影片，只是我没有办法说出来，所以就讲彩蛋吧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